手背上上下下快速摇摆，有节奏般的照着平常运动方式甩动双手。虽然头发早已经灰白，却看不出老态。其实万全章老爷爷已经是高龄103岁的人瑞了。早上起了嘛，做做运动，啊，做完的运动就看报纸，牛肉吃，马肉不吃。马肉。马肉酸就不吃了。民国38年从中国跟着国民党撤退来台，万老爷爷就跟着老伴居住在信义区中行里。虽然目前听力有些问题，但他还是努力保持规律的生活。而他还有一个优良的嗜好，就是集邮。桌上的集邮册就是他帮孙子们所收集的。信义区公所特别代表台北市政府，那我们来致赠我们的百岁人瑞万爷爷10000元的重阳礼金、金戒指，那也代替总统府赠送总统的就职纪念酒以及一个金锁片。那我们要祝福万爷爷哈，他能够在重阳节佳节愉快，那跟我们的奶奶呢，继续幸福美满。本里真的是非常开心，有这几个百岁人瑞的存在，那居住在这边，让我们真的是也是增添我们的光荣。对啊，那在至少代表我们这边的虎山呐、也是一个好山好水的地方，这样子。庆祝重阳节，信义区公所主秘林纯飞与里长林美君率领公所同仁前往万老爷爷家中祝贺，除了送上红包之外，也有许多中央跟地方政府致赠的礼物，希望万老爷爷能够健康爽朗的生活下去。凯播大台北数位新闻曹登华采访报道。